边就是，因为我们那边的门板很高，所以就是在他们拿的时候，就是前面小心点，因为轻轻一碰它就破掉。然后还有就是那个保险龙板会用那个刀子割，就是他们在割的时候，你就注意一下，就请他们小心。今天我们会问他说，他们有没有知道他这种发电厂？然后说他们真的不知道的话，我们就会直接讲。因为现在不是很多在讲太阳能嘛，然后呢，就我们学校之前奈米课程啊，有一个就是在做太阳能船，然后主任就想说，因为我们之前科展有一个是做水管发电机，然后跟那个能源有一点相关，所以就顺便就是让那些我们要去教的学校顺便就是玩一下那个太阳能船，然后就是用太阳能板让那个船跑。就是我们在那边就是。那个云想和尚美，他说你在这边先上完课，然后在这边先制作完之后，我们再带他去。抓手。烧东西，然后带动那个发电机转动，然后充让电池充电，然后呢就可以用。那涡轮机要干嘛？涡轮机就是发电机的一部分，对。然后产生能量，然后呢就会变成热能，热就是热力，然后热力再转成电，然后你转它，你转它的时候，你手会给它一个能量，对不对？让它能量进去之后，它再转变成电的能量，然后就自然就发电。太多尿罐了。脚踏车，你这样踩踩踩，它就一直动，一直动，也可以推动那个发电机的涡轮机来发电。好，我举一个例子，我现在给你们每一组都讨论一个方法，最先想出来的三个组可以加分，加两分。用纸跟书本摩擦，然后就会产生静电，就可以这样来发电，对不对？可以自己做一个风车，然后装上发电器，然后放在车子上，这样就可以不用用到车子上的电箱。哦，就而且如果说风力发电，它产生的电更多，就不用用石油。是很棒，刚才这弟弟想到的方法可以省石油哦。国小我们想说他们很会回应嘛，然后呢有些他们应该听得懂，然后可是后来那个我们去教的时候，他们是非常会回应，然后回应到我们有点那个控制不住，因为他们会一直举手，然后我们要讲到下一个东西的时候，他们还是继续在回答，然后会让我们就是时间会不够。我们打开水龙头的时候，水就会从水塔往下流，那就很像瀑布这样子，每一家都有一条河，那我们就是用每一个家里面的这条河来发电。那为了研究这个发电可行性，我们做了这个模型。不要小看这个模型哦，这我们研究了非常非常久。主要是课程内容，我觉得我们上的可能有点超出，就是和学生的程度不太一样，而且上课的时间太多了。其实做实验时间多一点会比较有乐趣。小心的用。太阳能板它有两面，一面是蓝色的，一面是灰色的。然后它是两面，它的电极是不同，一边是正，一边是负。你不要一直转呐、啊，拿给我放开。它有两面哦，一个是这什么颜色？灰色。这个呢？蓝色。哎，好说。然后它两面的电极是不一样的，然后就是等一下接马达跟太阳能板的时候。一边是接蓝色那一面的，然后一边是接灰色那一面的。然后蓝色这里有几条银色的线？两条。哎，很棒，也有两条，对不对？哦，你只要把另外那条线接在这两条任何一条都可以，是不是这样，姐姐？可是两边。哦，他终于又把秘密讲出来了。假设它是电线，好不好？马达有两条线，对不对？一条接在哪里？欸、我也很来电的，为什么不接我？好，掌声鼓励一下，快点！好，看这里，刚刚有两条电线，
分别接在这两个的位置，对不对？你要会接，